看到。总有一天，他们会发现真正的。干嘛？哦，压到手了。你手还放下面，小白。都是一段爱的苦果。先刷六级是吧？这是机会。我的前任全都死了。大肥狗不长记性啊！
就是这样。应该不会逼，真逼了，还有闪现啊，可是。伤口越深，我们就干嘛？想要一个滚轮。闪现，这边巨稳玩的。看着你，
给他们拖后期，这种太狠了。我从不伤别人的心，我只是把心掏出来。
体。未知的事物是无害的，才怪。哥，这个你知道是啥吗？不知道，这个你不知道。哥，我说动画。这完美的曲线，货真价实。我无法体会任何感受，除了他们的痛苦。等他们送吧，找机会等他们送。他们这把想推塔也没那么好推，虽然发育到后期挺厉害，但是。啊！你需要放松。完了，鳄鱼在上面。哎呦！An ally has been slain.不敢打，不敢打，不敢打。啊！我还砍死一个，下来700块钱。我操，还能走是最夸张的。
守吧守吧。打到六不开。生于成千上万次的尖叫，未知的事物是无害的，才对。我最喜欢再浪两波，等帽子出来，帽子女妖出来就翻了。我喜欢看着你。让他们打我那桥。现在还不行，可以，但是不可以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加热结束，小伙子。就够了。在后面，在后面。砍不死就算了，砍不死就算了。就是这个。给大招了，别大家让狗喝了啊。我让他们这把说实话我可以做那个先可以先做影烟盾很多哎，主要是帽子能不一定憋得到，看一下吧，能憋到这尽量憋一下。上单应该大招没好吧，刚交过一波十四级应该没大吧。他们如何懂得欢乐，他不带我就把这波限制
毙了，毙了，小毒。他们历经苦痛后，终将会爱上我。Nice， 他没给我秒，但是他没给我秒掉，我砍，不过队友这波蛮输出，应该打得过，还行。可抢了条大龙太关键了，全立功。然后那一波 AD 说实话被蛮王单杀，还被蛮王跑了，我是没看懂的。这蛮王那单杀确实有点抽象，这蛮王当时就一剑狂风单杀了一个三件套的 AD， 两件还是三件。反身不出，等小龙，等大龙快杀了再出。抓抓对面菜刀了，后面天使这个点还没啥用，要注意十六级，这块 WT 挂给天使。别急别急，这大招又没开出来，这他不要给天使，天使战斗力量不足。小有点差伤害，输掉了。刚主要被这针眼难受到了，这个位置太难发挥。先上天堂。
还是分手吧。我生气了。就是这样，亲爱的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n inhibitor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You have been slain. You have destroyed a turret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来正面，不然没人来，没人来扛。这把后面玩的有点问题。要找到那个特别的人，给他特别的折磨。你寂寞吗？不知道在干嘛。这人大招捏到死不消，打那波鳄鱼。天使有点难杀了，现在。哎，别！他有水银啊。像什么一样的。The enemy's inhibitor has respawned soon.